責務を全うする。ここにいる者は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猪。在鬼灭之刃中，有许多鬼的样子都给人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。他们有些鬼的相貌妖娆，有些鬼相貌很凶恶，有的人鬼化后会在颜值和气质上进行一些增幅，但是有的鬼化后反而还变丑了许多。我们见过祢豆子变成鬼之后的样子，但是当鬼杀队中的其他角色变成鬼会是什么场景呢？有的鬼灭粉丝画师大大画得非常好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炼狱星矢郎的鬼化形象。炼狱星矢郎在鬼灭之刃无限列车篇的故事让人无法忘记，他让许多漫迷都流下了泪水。炼狱星矢郎也叫做炎柱，他有着像火一样热情的性格特点，他的声音很洪亮，好像时刻都是精神饱满的状态。星矢郎就算鬼化后也是一头金色和红色搭配起来的头发，赤红的斑纹爬满了半张脸，耳朵也变成了类似精灵般的尖耳，左眼血红一片，却还是倒映出那个猩红色的银刺，同右眼中的一共同组成了银一的称号。图片里的星矢郎瞪大了双眼，咧开嘴死死地盯着前方笑着，显得是那么的霸气，仿佛在冲着一窝座说，只要我不倒下，你休想伤害到我身后的人。一黑小巴内的鬼化形象。一黑小巴内也叫做蛇柱，他的脖子上总会盘着一条白色的蛇。一黑小巴内在动画中用绷带遮住脸，总是给人很神秘的感觉。变成鬼之后的一黑小巴内看上去非常的妖娆帅气，仔细观察一下，不仅是一黑小巴内的头上有了一对角，他的白蛇也长了角，看上去还挺萌的。嘴边的伤痕也变成了斑纹，眼睛的颜色还是双色，非常的漂亮。悲鸣与新明的鬼化形象。悲鸣与新明变成鬼之后居然留起了长发，与原作中的他相比，他的肤色看起来格外苍白，一头的白色长发反而更加显得悲天悯人起来，手臂上爬上了脸颊的斑纹，彰显出他曾经为鬼杀队炎柱的身份。图片中新明一如既往地紧皱着眉头，眼角流出的泪水变成了金色，看来就算鬼化后也无法忘怀那段伤痛的过往，只是耳朵处戴上了一个金色的耳环，平添了几分压抑。不死川石弥的鬼化形象。不死川石弥在鬼灭之刃中是一个性格脾气比较暴躁的角色，他的脸上有着许多伤疤，还有着像刺猬一样的头发，看起来很不好惹。不死川石弥变成鬼后看起来更加让人不敢靠近了，此刻的他好像正处在一个兴奋的状态，双眼布满血丝，张开嘴露出了两个大大的獠牙，他的头上还长出了羊角，风车形状的斑纹也保留了下来，耳朵上竟然还打了耳钉，十足的不良少年啊。甘露寺蜜梨的鬼化形象。甘露寺蜜梨在鬼灭之刃中就有着比较少女的形象，提起她总会让人想到粉色。恋主不仅外表很可爱，她的性格也是很有趣的。甘露寺蜜梨变成鬼之后的样子依然很少女呢，脸上的红晕看起来更加明显了，星星的斑纹遍布了全身，还长出了精灵般的耳朵，不知道她的胸怀是不是更加宽广了。头上的角看起来充满生机，这样可爱的鬼之少女谁不喜欢呢？富冈义勇的鬼化形象。富冈义勇在鬼灭之刃中是高冷的人设，他的话很少，不善于表达自己的内心，但是他的内心是非常温柔的。鬼化后的富冈义勇长了两根脚，斑纹也是显露了出来，瞳孔中印着银色的字样，表示这是一个不同于鬼王无惨制作的鬼月的鬼组织。图片中富冈义勇的眼睛向下方斜视着，嘴微微的抿起，看起来就像是个冷漠的人，可实际上却只是不善言辞，想来鬼化后的他也延续下来这个特点了。蝴蝶忍的鬼化形象。蝴蝶忍也被漫迷们称作忍姐姐，大家对这个角色是非常喜爱的。蝴蝶忍在动画中的形象是仙气满满的，给人一种非常梦幻的感觉。蝴蝶忍鬼化后额头上长出了类似蝴蝶的触须，紫色的瞳孔中勾出饮酒的称号，高昂着的脑袋和嘴角的那一丝笑意更是魅力十足，他侧着头看着这边，想来是十分愉快吧。鬼化后的蝴蝶忍比原本的她更加漂亮了，些许紫色的斑纹从脖子上慢慢地爬上脸颊，更是平添了几分妖媚。雨随天元的鬼化形象依然非常华丽。雨随天元在鬼灭之刃中不管是举止还是形象一直都是比较华丽的，他常常戴着镶有许多钻珠的头巾，不仅如此还会把自己的指甲上涂上各种各样的颜色，总之是一个很花哨的角色。雨随天元鬼化之后的样子看起来还是非常的华丽，他脸上的红色花纹发生了许多变化，一个眼睛也变成了华丽的钻石。雨随天元的脸上还是有着淡淡的笑容，变成鬼之后的阴主看起来还是那么的帅气。
石头五一郎的鬼画形象。石头五一郎在动画中的形象是很呆萌的，两只眼睛总是没有精神，感觉不管干什么都不在状态。鬼画后的石头五一郎的耳朵变成了略显女性化的鱼耳，好像一个小天使，脸上的恍若云彩的青色斑纹则是说明他是这一代的侠柱。图片中的他微微抬着脑袋，双唇微张，仿佛是要说出什么话，但是却又将其吞了下去，眼中的银柳也说明了这个看起来很可爱的小孩子并不简单，哪怕是成为了鬼也是十分强大的那一种。好啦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小伙伴们觉得哪一位主鬼画后的形象更能戳中你的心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发表留言哦，不要忘记订阅、点赞、加分享，还有点击小铃铛支持一下小猪哟，爱你们。どんな意